接着邀请青少年朋友一起来踊跃报名。陈地南教育基金会在开办过青天公民领袖营，培养新时代的领导人后，现在又为了实践陈地南培育阳光青少年的遗愿，决定在明年的2月4号到6号开办结合奖助学金的阳光青少年志工营，鼓励高中职朋友可以热心公益，也欢迎符合条件人要踊跃报名。为了延续陈地南的精神，陈地南教育基金会针对全国大专院校跟研究所的在学青年，开办过青天公民领袖营，培养学员成为公民社会新时代的领袖，而现在更要向下扎根，实现陈地南的遗愿，培育阳光青少年，预计在明年2月4号到6号开办阳光青少年志工营，并且结合奖助学金，鼓励高中职学生可以热心公益。在2011年11月开幕以来，已经办过3个梯次专为大学和研究所学生而设的青天公民领袖营。那这一次啊，我们再推出阳光少年青少年营，结合奖学金和志工营，一方面呢帮助清寒学生，奖励清寒学生，一方面呢也培训志工，让他们养成热心公益的高尚情操，来潜移默化推动良善的社会风气。陈地南教育基金会表示，这次的志工营限定涉及在宜兰的高中职或是五专部1年级到3年级的学生参加，只要热心公益、品学兼优，或是曾经参访过陈地南纪念园区，就可以符合参加条件。而活动课程是以协助青少年认识自己跟认识宜兰为主，培养正确的人生观。许多专家学者来向学生们剖析青少年所面临的种种烦恼、困境和诱惑，使他们在透过对自己的肯定和利他的活动当中，增强对自己啊将来创造幸福人生的能量，品学比较好的啊。第二个呢，就是要曾经呢担任过志工的。第三个，曾经来参访过陈定南纪念园区的。这3个条件之一就可以申请参加这个营队。2015年阳光青少年奖助学金暨志工营限额50人，奖助学金是5000元，而申请时间从现在开始到12月13号为止，可以透过学校推荐或是个别申请，有意参加者可以上官方网站线上报名，或是跟陈地南教育基金会联络。宜兰新闻记者刘耀珍采访报道。